荣日子什么时候是头啊？本少爷真的要坚持不下去了。嗯，还有虫子。哎呀，大神，我干这活呢，你别再跟着我了，我不用你救。笨蛋，是你？你怎么才来啊？我要回去啊。怎么啦？我看你刚才不是还挺好的吗？你哪只眼睛看到我好了？太难熬了，我以后再也不要来这儿了。我现在终于知道什么叫做谁吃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我以后再也不糟蹋粮食。那看来堂长这个主意还挺好的，让你劳改成功，洗心革面，好好做人。听好个鬼！你个黑心肝的女，你看看我的手和脖子，都晒得不是一个颜色。堂长这个老匹夫，就是存心想害我。你来接我回家的吗？是你爹改变主意了？不是，我是让公夫子出来帮我打掩护，出来陪你的呀。真的？啊。这叫夫唱妇随。切。哎呀，快来抱抱我吧，我需要一个安慰。嗯。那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哎呀，大婶儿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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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可不正经这帮大人。iQiyi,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